我让你刷，你没有刷呀？我刷了呀。刷了咱妈咋说呢？锅跟筷子没有刷呢。你没有让我刷锅跟筷子啊？呀，我让你亲嘴的时候，你咋不光亲嘴啊？我刚换了裤子呀。滚去刷碗去！那你自己没有说清楚，你怪我了？你这脑子是弄啥了呀？靠，我疼死我了！快点去啊！你不会去刷吗？呀！给你点东西啊！咋了呀？没。呀，你自己摔倒了，你怨我呀？瞅你那抹材料印儿，这是我新买的精霜呀。这印儿什么材料？脑震荡了呀！